美军出动 F-22，用1周时间才击落中国气球，为什么选择 AIM-9X 导弹来执行这次任务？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全少。引发外交风波的中国民用高空气球被美军导弹击落，至此，流浪气球事件将落下帷幕。中国用于气象探测的民用气球被美军击落，中国方面指责美国反应过度，使用武力袭击民用无人飞艇，对此表示强烈不满和抗议，并说将保留做出进一步必要反应的权利。中国当然有权利抗议，因为这个气球原本就是一个采集气象数据的工具，出动战斗机击落民用目标，性质恶劣。美国说这个气球侵犯了美国的领空，拜登政府因此早在2月1日就决定将其击落。对于一个流浪气球引发的外交争议，各说各话非常正常，但是这也意味着美国以后再有任何民用的或不明用途的飞行器进入中国领空，我们也可以不听解释，立即给予击落。今天我们有必要探讨一下美军击落中国气球的战术选择。这个问题同样不那么简单。据路透社报道，一名美国军方的高级官员说，多架战斗机和空中加油机参与了这次行动，其中的一架 F-22隐身战斗机发射了2枚 AIM-9X 红外成像制导的空空导弹进行射击。这不等于说 F-22击落气球很简单，反而证明执行这一军事任务的难度很高，否则美国也没必要出动多架战机和加油机参加联合行动，对一只失控的随风飘动的民用气球大动干戈。这个气球在美国上空飘荡了有1周时间，也就是从1月28日上午发现目标，直到2月5号2点39分才将其击落。从此次事件的过程看，美军的表现的确很丢脸，因为没有在气球进入美国领空的第一时间给予击落。美国总统拜登说，我们成功把它打下来了，我要赞扬执行这个任务的飞行员。当然，拜登的确有理由自豪，因为对于美军来说，击落一个高空气球并不容易。从美国方面公布的战斗机打球的视频看， F-22疑似发射了2枚 AIM-9X 导弹，其中1枚击中了气球上吊挂的太阳能面板。现在的问题是，美国为何选择最先进的、很昂贵的、配有红外成像导引头的 AIM-9X 导弹来拦截这只用于气象科研的民用气球？原因恐怕还是怕丢人。该气球的主体是由透波材料制成的，雷达反射截面积比较小，只有它下面吊着的太阳能面板和金属架的雷达信号较强，再加上高空气球的飞行速度很慢，现有的利用多普勒效应原理和工作体制的弹载或机载雷达会过滤掉这类目标，因此雷达制导的导弹很难锁定气球。所以美军剩下的选择就是使用红外制导的格斗导弹和机炮进行攻击了。用航炮拦截高空气球早有先例，多年前中国空军的战斗机就曾在400米左右的距离上击落过高空气球，这样的成绩还不止1次。不过战斗机打高空气球的风险是非常大的，要想用航炮射击目标，必须靠近了打才有把握。由于战斗机与空飘气球的速度差太大，近距离射击目标时很容易发生相撞事故，这可就不好玩了。美国空军飞行员恐怕没有这种拼刺刀的精神，剩下的办法就只有用红外制导的空空导弹打了。不过就算是使用红外格斗导弹，美军也有2种选择，一是用比较便宜的 AIM-9L 或者是 AIM-9M 红外制导空空导弹，二是使用最先进且最昂贵的 AIM-9X 红外成像制导导弹。最终美国空军还是不敢冒险，因为气球的红外信号特征也不是太强，若是打偏了同样会丢脸。要知道美军的行动后面有一大堆媒体跟着看的。美军 F-22战斗机选择的攻击窗口可能是飞机背对着太阳，攻击气球被阳光照射的那一面。这样做的好处是：一、导弹不会受到阳光辐射的干扰；二、阳光照到气球上会使其表面温度升高，红外信号增强，
有利于采用红外成像导引头的 AIM-9X 捕捉和锁定目标，构成发射条件。然而，就算是这样 ，F-22战斗机发射的2枚红外格斗导弹，仍有1枚打偏，说明这个攻击的难度可不低。在当今世界上，只有中国的霹雳10、美国的 AIM-9X， 还有欧洲的 IRIS-T 导弹才具有红外成像制导能力。这类武器的技术含量可不低，中美欧都在积极开发，俄罗斯也在努力追赶，以便夺取未来战场的空中优势。目前，红外导弹的作战能力越来越强，功能日益增多，不仅能够用于打击空中的固定翼飞机、直升机和气球，还能够用于攻击地面的装甲车辆和海上的军舰等目标。这个发展方向同样值得我们关注，并加大相关武器系统的开发力度，以占据该领域的技术制高点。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